这个人啊，长这样还蛮帅气英挺的哦。这个俄国名字我不会念，叫做 Alexei Navalny， 类似这样，才44岁。这个人呢，现在陷入昏迷当中。之前他就是普丁的政敌，他一直在查普丁有什么贪腐弊案等等，也号召了很多次的反普丁抗争。可是呢，就这么神奇，他八月初要飞到西伯利亚去查普丁的弊案，结果呢，搭飞机要回莫斯科的时候，在机场只喝了一杯茶，就那杯茶，上飞机之后马上昏迷不省人事。结果呢，一下飞机当然马上被送到医院去急救，但是呢，俄罗斯的医院查了老半天都说没有啊，他身体也没有毒性啊，什么都查不出来。结果马上被家属转到德国很厉害的医院去受治疗。德国的医生就讲说，天哪，他身上被查出了一个很奇怪的综合性毒药，叫做胆碱酯酶抑制剂，非常难念吧。这个药非常稀奇，它是一个合成的麻药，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，让他昏迷不醒？创下大哥，这个药到底在干嘛？什么叫做权力？真正的权力叫做生杀予夺，就是由我来决定。普丁以前面对车臣、面对白寡妇的时候，他讲过一句名言：他们的诉求是什么？我不清楚。我的责任就是送他们去到上帝面前。所以他就很喜欢把人送给上帝。所以现在这个纳瓦尔尼呢，又开始反抗他。那普丁说他的诉求是什么？我不清楚。我的责任就是让他去见上帝，哎呀，所以就用了这个胆碱酯酶抑制剂，是不是？这个东西是什么？是非常难念。其实我是相信俄罗斯的医院基本上是知道的，但是他们不敢讲，不能说，不然院长也会送去见上帝。所以他才讲说，他花了41天的时间拼命救他的命，但是查不出任何的毒。因为他不能讲，但是到了德国之后就查出来这个毒了。而这个毒是做什么？治疗阿兹海默的一个某部分的原料。但是治疗阿兹海默呢，它就跟你的神经系统、跟你的大脑里面的一些抑制系统是有关，这有关。但是呢，如果把量给弄，它也可以做一些毒剂，做一些那个化学上的那个用品。当然用到他身上之后，所以呢，开始之后人呢会开始昏迷不醒，然后肝脏啊整个身体的很多地方都会肿胀，然后呢整个眼球啊或什么的整个全身的系统都 不完全不正常了。就是喝了这一杯茶之后就把这个毒给喝下去，导致你全身器官海寥寥就对了。对，因为那个阿兹海默它是针对神经的，所以你神经里面的很多的神经系统都受到损害，那神经系统受到损害之后，你全身的一些连结都完全不对了。所以现在就是没有生命危险，昏迷不醒。然后但是德国医生也讲了，就算醒了以后这个后遗症有多久，他是不是还能够继续的去调查普丁，恐怕都是有这问题了。连普丁的政敌都会受到这么奇怪的对待，因为现在德国也要插手这件事情，梅克尔说他一定要把真相追出来，所以这已经变成一个国际级的，真的是悬案，非常大的一个暗杀事件吗？可是呢，翻开历史来讲，大家怀疑普丁可能不是真的没道理的。每次普丁的政敌好像都会有一种奇怪的中毒现象，要不就是突然间就去见上帝了。这个人比较有名哦，他曾经就是乌克兰的前总统，叫做尤申科。他当初也是乌克兰的反对派领袖嘛，希望脱离莫斯科的掌控。然后呢，在他选总统造势的期间，有一天这个人呢，他本来长得这样，被乌克兰列为是国家第一大帅哥。结果呢，在2004年九月造势期间，突然间脸部长了一堆很奇怪的烂疮，就一块一块黑黑的，几乎都被毁容的等级了。而且呢，你行动困难哦，你的手脚都不能活动，然后你的眼睛不自觉的会一只眼泪丢下来，表示你的上眼睑、下眼睑可能都已经闭不合了。医生就说，他的体内被验出了一种代奥星。TCDD 含量是正常值的1000倍，创下大哥，他可能也是中了这个毒吗？代奥星多恐怖啊！代奥星在20世纪的时候叫做世纪之毒，所以我们很多化学工厂一些废电一燃烧都会有代奥星。代奥星污染那个正常值就是已经会造成了，会造成你的肝脏会肿胀，
你的神经系统会有一个整个会麻痹疼痛的状况，所以就已经很惨，叫做世纪之毒。那多了1000倍，它造成什么效果？其实它当时哦，它在国际媒体，在台湾媒体哦，有个称号“乌克兰的马英九”。哦，真的、啊。当时的时候，马英九不是现在这个老迈样子，就是帅的不行，也不需要去割眼袋，所以他是不是很帅？是。然后他就出来要竞争，然后要选总统。哦。但是他是要征求的是乌克兰的自由民主，要脱离这个苏联帝国。结果一下子他就变成这样子。天哪！这个还是他动过24手术。是手术之后，哦、这已经动过手术之后他回到这个样子，才短短一段时间、oh ，为什么？就是突然之间就中了代奥星1000倍，所以呢，他最后痛到什么程度？永远的背的神经永远在抽痛，哎呦，抽痛到是他最后24手术之后出来之后，他背后永远插一根管子，啊，好可怜，不断的抑制，不断的止痛剂。最后呢，花着秘密手术整形出来，这是整形之后的结果。哦，最后变成是这个样子。但是也因为他受到这样一个伤害，所以乌克兰总统呢，最后把现在呢又涉入弊案的乌克兰的那个所谓的天然气公主赶下台，换他上台。哦，所以这个过程中也是因为他反对了普丁，我就送你去见上帝。天哪！但是这个人现在还成功的活着啦。对对对。但是这个事情真的是屡见不鲜的，表示可能俄罗斯的政府或者是普丁政府觉得这一招很好用，因为还有好多的例子哦。其中一个叫李维宁科，他之前是间谍嘛，后来变成普丁的反对派。2006年也是喝了一杯茶之后就被发现了辐射谱，被毒死了，他真的去见上帝了。后来英国调查普丁可能批准了这一起毒杀案。另外还有一个叫 Alexander 皮哦，对不起，博瑞皮里奇尼，哎，好难念的俄罗斯名字。他是一个俄罗斯的富商，2012年的时候他本来在慢跑，已经住英国了，跑一跑发现天哪，胃里面被验出了叫做断肠草，一种化学物质。可是妙的是他也正在调查洗钱案，可能跟俄罗斯的官员有所牵扯，莫名其妙跑一跑就死掉了。还有一个也是前俄国的双面谍，2018年的时候已经很近期了，他跟女儿在英国的公园上面坐着休息，突然间也暴毙了，后来被医生验出来，原来里面有神经毒剂。天哪，每一个都突然间就被毒死了。这几个地方，这几个奇怪的毒剂，真的有这么恐怖吗？这个人呢？这个故事2年前，我们都要惊动全世界。两个人坐在公园的椅子上，然后突然人家一看经过的时候慢跑，看到怎么倒在那边，后来才发现原来是这个神经毒剂，让你整个人麻痹就死在那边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另外的两种毒更可怕。什么叫断肠草？断肠草呢，其实传说中中国有一个人叫做神农氏，尝百草，尝百草尝到最后还是过世了，尝到这个草，就是尝到这个断肠草。而断肠草吃下去之后，最大的问题是它造成你的黏膜粘连，所以你嘴巴里面的黏膜粘连了，食道里面的黏膜粘连了，胃肠什么，所以全身的黏膜都粘连起来之后，你就失去了作用，你没办法再进食，你没办法再消化，所以这个就是断肠草。好恐怖。当然断肠草呢，据金庸说它是可以解情花之毒，所以金庸里面有提到断肠草，真的有这种东西。杨过最后就是用断肠草解了情花之毒，这样子。但是问题是他并没有吃了情花啊。那事实上当时不是他在调查一宗俄罗斯洗钱案，他原来是普丁的巴迪巴迪，普丁的他们圣彼得堡小子，他也是一起起来的，然后接收了当年苏联解体之后的所有事情，所以他成为一个大亨。可是后来跟普丁闹翻了，闹翻之后呢，普丁把好几个跟他一起的整个俄罗斯的大亨呢，送到了西伯利亚的监狱里面，冷冻他，冷冻他们了，他就逃到了英国去。逃到英国去之后，他是要揭发普丁看他的集团有一些可能的问题，所以他就死了。然后死了以后呢，断点出来，所以到底普丁有没有罪，没人知道。可是真正最可怕、最可怕的毒，就叫做这个扑。辐射是全世界最毒最毒的东西，全世界最毒哦！一粒小小的像盐一样的东西，一个人会当场死亡。真的假的？这厉害是它的毒性呢？我们知道最毒的是氢氟、氢嘛、氢化物、甲氢化物，氢化物的2.5万倍，2.5万倍。所以一个氢呢，我们吃下去之后，人就会像瞎子一样死亡，就是整个瞎子不是全就要揪起来就卷的吗？而且它是整个轻则是因为你的后面的神经会拉很紧，所以整个人是倒过来。没想到他是用扑给他加了一点点，然后最后呢，是他查了半天，因为是跟一个来自俄罗斯跟 KGB 以前 KGB 有关系的人见了面，然后你知道普丁就出生于 KGB 的。
就是以前的格列乌，所以呢他就死了。那英国也只能判断说跟普丁有关，但是六次断点没有直接的证据，没有人敢证实是普丁干的，因为如果你证实了，那个人就准备跟这些人一样的下场了吗？好恐怖哦！只是这些奇怪的毒液，大家以为在电影里面才看得到，原来这些全部都是真的吗？来，创下大哥，刺客团体现在真的有guts，还敢出来爆料，所以有很多的手法是我们真的完全无法想象的，比如说扭断脖子两个点让受害者窒息，这个是怎样？其实这里面就是你扭断脖子的时候，其实这个有点像我们的桑博或我们一些那个武术，对不对？勒死你的概念，一勒的时候你两个点就两个断穴道，穴道你一动的时候，你那个整个力量一过去，脖子这里面就断掉了。然后呢，为什么这个刺客团体又讲到跟俄罗斯有关？因为全世界十大格斗技第一名是来自俄罗斯的桑博，桑博是战场格斗，所以你看普丁不是去表演吗？对。而这桑博是谁发明的？成吉思汗发明的。成吉思汗在战场上为什么那么厉害？就是跟你做格斗。我们的跆拳道、我们的太极拳和少林功夫，在前十里面排不到前五名，所以他们就是有这个手对你的网，在战场上一下子有刺死性的动作了。刺死，所以一样的木块直接刺进去，让你的鼻子，然后上一刻伤害你的气管。然后用一张纸呢，这可能有这个说法，但是呢太高深了吧，太高深了，这个叫气功很厉害，这个飞叶摘花杀人有这个说法，但是真正另外还有一个是雨伞杀人，雨伞也是来自于俄罗斯。以前有个叫马科夫的，他从俄罗斯叛逃，1970年代、在德国的公园里面等朋友的时候，一个人走过去，那个时候每个人都很优雅，拿着一个雨伞，啊，不小心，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一下之后呢，他走一走走一走，棒。突然倒地了，街头倒地了，然后查了半天呢，完全查不出来。后来有两种说法，一个是皮麻毒素，另外一个就跟前面刚刚讲的一样，铺中毒有关，量很少。然后呢，最后呢，在医院里面撑了20几天后死掉了。最后才发现，原来雨伞是经过特制的。我走的时候，轻轻碰的时候，雨伞的前面的伞尖一弹，一根针一出来，毒素就从里面直接注到脚。他们最后是在那个马科夫的右腿下面找到一个红点。从那红点发现里面的毒素量是比较高的，所以其实杀人手法里面他们还有很多高科技的手法在里面。可是这些毒素有这么好取得吗？还是只有在俄罗斯很好取得？在国家之力就很好取得，哦，对不对？这样我就明白了。所以包含金正恩，对不对？到目前为止没人知道他哥哥是怎么死的，因为，手帕要一抹就当场死在机场上面了。对，国家之力，那美国就差多了。美国要暗杀卡斯楚，暗杀了700多次，没有成功，可见还是独裁国家比较厉害。